举世瞩目的京沪高速铁路今天下午正式通车运营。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国务院总理温家宝在北京南站出席京沪高速铁路开通运营仪式，并乘坐首发列车 G1次考察运营情况。他代表党中央、国务院、慰问广大铁路工作者，向京沪高铁参建单位和广大建设者致以崇高的敬意和衷心的感谢。 京沪高速铁路自北京南站至上海虹桥站，途经北京、天津、河北、山东、安徽、江苏、上海七省市，沿途24个站，最短旅行时间为4小时48分钟。温家宝走进宽敞明亮的北京南站候车大厅，看望正在候车的乘客。在站台会议室京沪高速铁路沙盘模型前，温家宝听取了铁道部负责人关于京沪高速铁路建设及运营情况的汇报。 在北京南站站台上，温家宝看望了京沪高速铁路建设管理勘测设计工程施工设备制造运营管理和出资单位代表，并讲话。温家宝说，建设京沪高速铁路对于完善现代交通运输体系、促进经济社会发展、满足人们出行需求意义重大。温家宝说，铁路部门要深入贯彻落实科学发展观，以对国家和人民高度负责的精神，坚持安全第一，切实提升服务质量，科学有序组织运营，努力创造高铁运营管理的新水平。温家宝强调，我国铁路正处在大规模建设和发展时期，要按照建设现代交通运输体系和安全便捷高效绿色铁路的要求，坚持百年大计、质量第一、科学设计、科学施工、科学管理，切实把每一项工程都建成优质工程。 14时59分，北京铁路局机务段动车组司机李东晓报告说 ，G1次列车发车准备就绪。15时，铁道部部长盛光祖下达发车指令，首发列车随即驶出站台，并逐步提速向上海驶去。列车运行途中，温家宝来到列车车厢看望旅客，旅客们纷纷告诉总理，乘坐高速列车又快又舒适。温家宝笑着说：“我和你们的感觉一样。” 他说：“我国发展高速铁路，一是要十分重视安全，二是票价要适合不同消费的需求，三是既要发挥高速铁路的作用，又要发挥现有普通客运线的作用。铁路、公路、民航、水运多种运输方式相互配合、相互竞争，共同为经济社会发展和人民群众出行便利服务。”21分钟后 ，G1次列车抵达廊坊站，温家宝亲切看望了廊坊站的铁路职工。 他嘱咐大家要遵守安全规程，加强质量管理，不断提高服务水平，让人民群众满意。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国务院副总理张德江一同出席上述活动。昨天下午3点，伴随着 G1次和G2次高铁列车分别从北京南站和上海虹桥站驶出，京沪高铁全线正式开通运营。 从北京南站发车的 G1次列车于当晚20:08抵达上海，而从上海虹桥发车的 G2次列车也于当晚19:55抵达北京。本台记者在搭乘 G1次列车的时候，采访了一些普通旅客，他们表达了乘坐京沪高铁首发列车的感受。下午15点整 ，G1准时从北京南站出发，列车上记者碰到了家在上海而工作地点却在天津的徐先生。 他对京沪高铁的开通期盼已久，时间上比较能够控制，而且不会说天气影响，相对来讲感觉上更舒服一些。从小在国外长大，现在国内读博士的冯先生这次为了体验京沪高铁的首发列车，专门买了一张商务车厢的票。商务舱啊，所以是可以平躺的，所以我相当相当的期待。那您觉得这个票价可以接受吗？能接受，要能躺下来是好好休息5个小时到上海的话，能接受。 对于经常往来于京沪之间从事商务活动的旅客来说，京沪高铁的开通给他们的出行方式又多了一种选择。这位女士过去在旅途中就经常为托运行李的事情发愁，如今有着宽敞空间的京沪高铁列车解决了她所有的问题。我觉得挺舒服，挺好的。经过5小时08分的运行，京沪高铁首发列车 G1准点到达上海虹桥站，很多乘客在下车后久久不愿离去。 他们在保留这份珍贵记忆的同时，更期待着与京沪高铁的再次相拥。从今天起，全国铁路实行新的列车运行图。随着京沪高速铁路的开通运营，全国铁路今天开行旅客列车2128.5对，比过去增加195对。今天新增的动车组列车有厦门到宁波东、福州到宁波东、厦门北到上海虹桥、厦门北到宁波东。
增开的特快列车有乌鲁木齐到广州、北京到泰州、上海南到南宁，增开的列车还有天津到郑州、海口到成都、长沙到重庆北等六对快速列车和两对普